关于疫苗的部分，如果陈时中先生说他没有挡，很好啊，那他要告诉我们一样到底是谁挡的。我们去年在疫情期间大家都很辛苦，我相信台湾人、台北人没有人会忘记去年五月、六月、七月的事情，所以重点是在于说有没有做自己最清楚。陈时中的脸书粉专昨天播出他去万华吃知名的卤肉饭，但是被发现小编疑似是盗图，他本人到现场吃，但是却盗用这个部落客的照片，您会觉得团队有问题吗？我都觉得你都已经去现场，你为什么要盗用图？都实在是想不通。我觉得就是不是要把事做好吗？都这么多这么点小事都做不好，怎么相信他将来可以管一个市政府呢？蒋万委员接受王伟忠广播节目专访的时候，他说要介绍国际友人来台北玩的话，要去故宫、中正纪念堂、士林夜市、龙山寺，被王伟忠评分是65分，还说不太好玩。我那天去，其实王伟忠他是一个很轻松的节目，我觉得好像这个不用那么紧张，也不是去面试，也不是去咨询苏贞昌。我如果要做的三件事哦，第一个是首都计划双轴线。第二个是城市再生，未来宅；第三个是社会城市。接下去还有非常多的公办都跟台北市重要的事情真的非常多，所以每一天都想不完。我们有12个政见嘛，所以应该不止三件事。国际友人要看他从哪里来，如果他从纽约来，我不用去带他去看印尼啊。好，他如果从日本来，我可能会带他去跟日本文化有关的，比如说北投温泉，或者是我最想带的是所有的国际友人，我最想带他去看阳明山的蓝宝石群，还有我们自来水博物馆的地下宫殿。那当然我最喜欢的有猫空的千人步道，往指南宫那条路，当然我们台北市很重要的台北大动作。那如果国际友人要看台北的古迹文化，当然会去大稻埕跟万华。那我最喜欢的地方其实是猫空，然后还有我内湖有一个我上次带记者去的，那叫碧山岩。这个场域你可能国际友人，我觉得这应该是看他从哪里来，我们就带他去看台北最精华的地方。